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10月17号礼拜三，大家有没有发现最近的天气真的非常的舒服哦？所以呢，吃饱饭后或者早晚呢，一定要出去走一走哦。那么谈到了走一走呢，如果你想跟我们12月到泰国7日游，以及我们要到一个张家界自由行的话呢，您可以拨打我们的服务专线。最近我们正在规划这个旅游行程啊，我们的服务专线0225703329 0225703329。在我们现代人啊，大家都说压力很大，睡不好，但是有一票人呢，他可能不是心因性，就是心理因素啊，也不是因为压力问题，它可能是打呼引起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啊。这个呢就归我们耳鼻喉科啊。耳鼻喉科里面有很多的次专科，其中有一个是睡眠外科啊。那么我们目前服务于三军总医院内湖分院的林宏哲林医师呢，他是一个耳鼻喉科的专科医师啊，在台湾这个看诊10多年后呢，刚好有个因缘际会呢，到了美国，今年到了美国斯坦福大学呢，去学有关呼吸引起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哦。所以我们今天要持续这个话题呢，跟三军总医院耳鼻喉科的专科医师林宏哲林医师来聊天。林医师早安。好，听众早安。林医师可不可以聊一聊我们回顾一下你从美国回来3个月，然后在美国半年，所以大概有9个月前哦，你刚开始到美国的时候，其实你在台湾已经是一个医生了，对不对？重新到美国当学生，学的不算是一个新的概念，可是毕竟东西方不同嘛，语言也不同，可不可以谈谈你当时的心情？当时其实也是朝圣的心态，都是去到美国啊，然后看那边设备啊，什么都不一样啊，包含整个医疗系统都是不一样的。而且呢，刚才我们在录音之前呢，我们的林宏哲林医师说，针对如果你是有关打呼引起的睡眠呼吸中止症，当然可以用手术的问题啊，要从头到尾都检查。那么在美国也还没有引进台湾，有一个舌下神经刺激器哦，这个在美国已经开始使用了吗？那这个舌下神经刺激器装在我们身上，要如何刺激我们，然后进而达到帮助睡眠的状况呢？是的，其实这个在美国大概已经10年以上了。它的主要的族群其实是大概就是中老年人，它主要是刺激这个我们舌下神经，就是当病患呼吸的时候，因为它有一个感应器在胸壁啦，那它就是让你去吸气的时候，它可以刺激你的舌头，可以往前带我们的呼吸道的体积，那比较大，那是比较通畅呼吸，不管你带呼吸器啊，带牙套都可以同时配合使用。中老年人年纪大了，有慢性病啊，什么疾病，那伤口愈合都比较不容易好。那所以也比较不适合做一些手术，比如说像骨头的喉咙一些手术都比较不适合。这个东西在美国开车都还可以听到这个广播不断的在宣传这样子，所以有些病人到门诊是直接说我就是要装这个东西这样子来询问到底他信不信。所以刚才我们的三军总医院耳鼻喉科的主治医师林宏哲林医师谈到了一个舌下神经刺激器的使用呢，在美国大概已经发展10年，而且是针对很多老人家中老年人因为打呼造成的失眠问题那么当然因为这个舌下神经刺激器也是要开一个小刀装到我们的体内嘛，不过它跟我们一般的譬如说因为打呼引起的问题的手术好像不大一样吧？是的，对，它主要的伤口其实是第一个大概在下巴附近然后另外一个是在胸壁上面，这样嘴巴里面是没有做任何的手术的部分。在下巴就是唾液腺下颌线附近，其实是因为它要植入电极去刺激我们的舌下神经因为它负责让舌头往前移动。
那在胸壁其实是感测这个我们人呼吸的起伏嘛，所以会放在胸壁里。那嘴巴里面是没有任何伤口，所以这个对于打呼引起的睡眠问题就可以得到很好的帮助吗？主要还是术前要合理的评估啦，它有一定的要求啊，比如说你的睡眠呼吸中止就是严重程度大概是15到65左右，BMI 也不能过重，它还是有一些限制。那如果说都符合这些条件的话，那效果原则上是不错这样子。这个在美国已经发展10年，针对打呼引起的睡眠障碍问题在美国有一个舌下神经刺激器我刚才在录音之前跟林医师谈的时候，我也很兴奋，我说那林医师，现在台湾的中老年人如果这方面的疾病问题可以得到这个治疗，林医师说还没有引进呢。台湾很多做睡眠的医师应该都蛮期待它的引进啊。香港是引进一段时间，那新加坡也引进一段时间，那日本也有，那再来就是韩国，也蛮期待它能够早日引进台湾。你刚才说其实我们台湾有一个睡眠医学会，我知道有很多的医生加入嘛，那在这一块里面，其实睡眠的原因不是只有生理性，比如是只有耳鼻喉科管嘛，比如说也有心理性，所以我想加入这个睡眠医学会的医生应该包罗万象吧。那其实睡眠医学会多专科啊，那比如说从这个精神科嘛，精神科的负责失眠，胸腔科，因为我们正压呼吸器是通常就是胸腔科的医师都会了解这部分。其实包含这个甚至新陈代谢科也会需要，因为现在睡眠着重一部分也是需要减重，因为减重可以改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的严重度。那耳鼻喉科嘛，这些都会需要。那还有牙科啊，那牙科也会需要，因为牙科可以帮忙评估比如说牙套。那有些口腔外科医师也会负责一些骨头的手术、正颌手术比如说把下巴后收把往前处理这部分这样子，所以会的确他会需要多专科来一起合作来协助病患这些问题。所以聊到了有关譬如说你们谈到了睡眠医学会真的是跨科别，比如说精神科、新陈代谢科、胸腔科、牙科，还有你们耳鼻喉科嘛，甚至我觉得很多医生因为丁丁曾经访问过一个医生，他是中医，他说其实很多人睡眠障碍也看中医谈到了中医你知道我怎么会认识我们林宏哲林医师？他是我们吴宏前医师的这个针灸弟子我就很好奇，我说你本身学西医的，你怎么会想学中医针灸呢？其实是因为我本身大学的时候就是传统医学社，我们传统医学社就学针灸的，就是学校都要下部队嘛，就是趁那个机会，我刚好报名那个中国医药大学的针灸研习班，那就因缘机会就是遇到这个针灸真的很厉害的吴宏前老师那就是有跟他学习。可是因为我知道你们耳鼻喉科也是外科嘛，那你刚才有聊到说，譬如说我们中医这个鼻子有个迎香穴的穴道跟你们这个耳鼻喉科到底有哪些比较相近的？两个中西真的是非常吻合。迎香穴有外面的迎香跟内迎香，那内迎香其实就是在我们所谓的下鼻夹那有些人可能会说什么其实是下鼻夹啦，比较精确的讲法是下鼻夹。那其实当然针灸其实是可以治疗这个鼻塞的部分。那我们西医其实也有就是所谓的无线射频那无线射频就是用一根针一根针比较粗的针，当然跟中医的针要粗很多，然后进去做一个低温的破坏这个下鼻夹蛋白质下鼻夹的鼻肉能够比较缩小它缩小一部分，那我们的呼吸就会比较通畅。那其实这个就可以改善一部分这个打呼的病人的问题这样子。耳垂下方也会有就是叫心律不整沟或是耳鸣沟啦。那其实我们在西医我们就讲叫 Frank sign 法兰克塞这个沟的话，有些人会有一些心血管疾病但是没有说很精确说一定什么病比如说心律不整心肌梗塞那些的病人可能就会有这方面的疾病。其实在这个学针灸的过程可以发现其实很多东西是中西医其实是有相同的部分这样子。是我们林宏哲林医师本身是一个西医出身的医师，但是你大学参加
传统医学的社团嘛，所以让你对这一个中医也有兴趣，所以你跟我们吴宏前吴医师学针灸学10年了。大概10年前有去中国医药大学学了，那有时候会跟老师请教一下这样子。所以呢，因为我们的吴医师如果说比如说他的病人有一些是需要西医治疗的，可能手术什么的，他就会推荐我们的林宏哲林医师哦。所以我觉得其实人家常说什么样的科别什么样的派别都好，就是能够帮我们治疗减轻病症，那才是重点啊。聊到了耳鼻喉科哦，其实你刚才有谈到说耳朵呢，我们常说如果从全息疗法来看，耳朵也可以看到我们身体很多疾病。你说我们这个在耳垂那边有一条沟嘛，可能是大部分都跟心脏有关的。我访问过心脏专科医师，他也是这么说，他说奇怪了，就比率上而言，譬如说如果你有心血管疾病，特别是心脏方面的问题，中过风的人，好像这里都可以看到一点征兆。你知道我爸爸在去年中风啊，我爸爸这个耳垂的这一条沟非常非常的明显，所以我刚才就看一下我们的林医师这么年轻，林医师说没有啦，丁丁你看错了，我不是那个沟。他那个沟其实是要在耳垂啦，那以后有特定的很像一个切机啦，行医过程其实也发现蛮多病人都有。我有一个病人就是好像是做装潢的，只是他就第一次看我，就跟他说你有这个沟啦，我说你会不会心脏有没有不舒服，会胸闷啊、胸痛这样子，就都还好，但是我后来说你可能去看个心脏科啦，看一下好了。他就隔一阵子，他太太回来挂我的号啦，突然跟我说，很感谢你这样子。他说，其实我先生真的有发现很严重的心律不整，那还有现在已经有在治疗了这样子。的确是这个沟不代表100%绝对是，但是应该是至少50%以上病人去检查都会一些心血管的一些问题这样子。所以呢，如果你的病人，譬如说他可能主诉一些症状啊，但是可能跟耳朵没关系，但是因为我们耳朵很容易，尤其是男人嘛，短头发很容易被看见，所以呢，我们的林宏哲林医师学过中医，所以稍微都会瞄个两眼做个提醒啊。那么再回到了我们的耳鼻喉科啊，因为很多人是因为打呼来求诊的嘛。那我们在上次第一次专访到我们的林宏哲林医师，你有很清楚的解释到，如果一个打呼的病人来到你的门诊，你会帮他做什么样的检查跟治疗？其中呢，有一个内视镜的检查其实非常的重要，这是不是也是帮助你们在诊断鉴别方面一个非常好的检查方式？对，的确，其实我们在这个门诊的时候就会先做内视镜，那就是从鼻子然后到软腭，然后会看舌根，然后看唾液这样子。那这个就是先初步评估啦。那不过毕竟我们睡觉的时候其实是躺着的，睡觉的包含肌肉张力什么都不一样。打呼的病人很严重的话，我们会跟病人讨论是不是要做个睡眠内视镜。这睡眠内视镜是说它是模拟你在睡觉的状态下，那我们一样也是做内视镜，只是说你是躺着做。躺着做，然后我们会打一点麻药，然后确定你的麻醉深度到接近睡眠的状态呢，然后我们去帮你做。做的话有很多方式啊，比如说我们现在有时候也会做个侧头，因为病人有些做侧头就是可以看出，你这样侧睡是不是对你的打呼有一些改善，那这是可以稍微模拟一下，也是帮你评估啦。那另外有些当然就是会要不要张嘴，那帮你闭嘴呼吸看看，那或者说帮你下巴拉提看说牙套戴的部分是不是有比较改善。现在比较新的这样叫做介入性的这个睡眠内视镜这样子。为什么丁丁要特别请我们的林宏哲林医师针对这一方面再做详细的说明？是因为呢，你知道有一个年轻人他妈妈是我的听众嘛，然后听到以后就打电话问我说，丁丁你知道我儿子啊45岁，打呼非常的严重，那我们一般就先想到先到耳鼻喉科诊所嘛，现在台湾到处都有耳鼻喉科诊所去看结果呢医生就问一问最近有什么压力啊，然后呢这个用一个压舌板啊，然后鼻子看一看啊，嘴巴看一看，就说回去先观察看一看，又说就给他吃安眠药啊，耳鼻喉科医师开的药。他说丁丁，我儿子没有睡不好啊，他没有睡不着啊，他只要头一碰到枕头他就会睡着，就是他打呼很大声，整个晚上好像没睡着，可是医生怎么会说
安眠药给他，让他好好睡觉。所以是不是每一个医生的诊断辨别不一样，还是说如果是真的打呼引起的睡眠的问题，还是找到专科比较好？的确啊，那其实我们还是就病人的每个状态看看说他有没有解剖构造上面的问题啦。然后如果说有的话，可能还是可以跟病人讨论说是这方面的治疗。当然其实失眠的话，其实也可以问他说他到底是不是入睡困难这些问题。就是医院我们整个睡眠团队是有包含精神科或是神经内科的专家啦。有需要的话，我们会适当的转介给这方面专家来治疗这方面的失眠的问题。再回到丁丁这个例子，那其实如果是我的话，我可能在门诊我可能会弄个睡眠问卷啊。那睡眠问卷其实现在都中文化，就是说大概10来分以上那其实他有一些嗜睡的问题，那其实他的确可能就要怀疑他是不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的问题。当然我们看出他扁桃腺那些有没有大的问题，我们可能会帮他排个这个睡眠检测。那睡眠检测现在在医院其实排程都会比较久啦。那如果说比较久的话，也可以考虑先做个居家睡眠检测，先看一下他的睡眠呼吸中止指数是不是都很高，那有没有缺氧的问题。因为缺氧其实长久以来当然会造成一些慢性疾病比如说糖尿病、高血压、三高这些都未来甚至会中风一些问题这个都要去考虑这样子。缺氧其实也是对身体心脏是一个负担所以说其实可以帮他排一些检测。那当然如果说合并有一些鼻塞鼻过敏的问题，也可以用一些药物鼻喷剂口服药先做一些简单的药物治疗，先试试看。整个都评估过后呢，那如果说真的有睡眠呼吸中止的话，其实也可以考虑先看要不要先试试看一些正压呼吸器的使用。那当然如果他又有一些稍微过重或肥胖问题，也可以现在因为毕竟现在减肥药物很先进了，已经进步很多了。有些药物可以虽然说是自费但是就不用像以前还要做一些手术的部分，可以先试试看这样子。刚才我们三军总医院耳鼻喉科专科医师林宏哲林医师谈到，如果有一个病人他的主诉症状是我打呼造成我自己跟我家人的困扰，你刚才有一系列的一个说明嘛，但是你有谈到一点就是呢，譬如说有一些人在这个过程会检查他鼻子是不是有过敏鼻喷剂的问题。你知道为什么会特别讲到鼻喷剂有一个伯伯他就是鼻子过敏，然后他1年365天，他老婆就觉得你有需要1年365天都用吗？那这个鼻喷剂到底对长期使用的人会不会有副作用？然后你知道那个伯伯就说，我只要喷了我鼻子就通，我就舒服嘛，那否则呢我就不好睡那你可不可以讲讲这方面，让我们一般的民众会比较清楚？鼻喷剂其实就医院端来讲，我们开的话通常就2种，一种是鼻用类固醇，那剂量都很低，包含这个在国外人家像一些卖场也都有在卖，这个都还安全，但是少数人会一点点流鼻血啦，这是很少的部分。那再来就是一种叫鼻用抗组织胺，那以前就是我们常见是口服啦，这2个药物其实都还好。那因为就是少数坊间他会买一些比较偏血管收缩的药物，那这些药物其实就会造成所谓的药物性鼻炎，这长久用来其实鼻黏膜会相对不健康，不推荐使用。那不过就医院专科耳鼻喉科医生原则上都不会开立这种药物啦，都还安全的。所以如果这一个病患使用的是譬如说林宏哲林医师你们专业耳鼻喉科医师开出来这种鼻喷剂是可以这样常年的使用，还是说你还是会有一个比如说这1个月这2个月喷，然后接下来不要喷？因为很多民众搞不清楚，他觉得我只要有这个东西，甚至坊间就像你讲的买得到嘛，那我立刻让我的鼻子舒服，那我就做了。我觉得一般民众还是搞不清楚了。其实这个长期使用到还可以啦，就是没有太大问题不过就是担心一些民众买到一些不适合长期使用的鼻喷剂，就反而造成药物性鼻炎的问题，所以可能还是寻求这个专业的协助会比较好。所以如果你今天听到我们的广播有长期使用鼻喷剂的听众朋友，那么你这个鼻喷剂的药物不是专科医师开出来的，丁丁建议你还是拿回去给你的耳鼻喉科医师看一下，这个适不适合长期使用，以免引起你说鼻黏膜会受伤，如果鼻黏膜长期受伤会怎么样？
就是病患反而会流鼻水更厉害，那他的黏膜的时候会比较充血肿胀这样子，所以其实的确可以把使用的药物带去不管诊所啊或是医院都可以啦，就是给耳鼻喉科医生再看一下，说用的方面适不适合这样子。今天来跟我们聊天的是三军总医院耳鼻喉科的专科医师林宏哲林医师哦。那当然耳鼻喉科包山包海，只是呢我们林医师呢最近刚从美国的斯坦福大学这个进修了半年回来他最主要是针对打呼引起的睡眠中止症的问题他有半年的一个研究心得，我们要好好的来跟我们的林医师聊天呢。林医师，我们就下次见。谢谢。中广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10月17号礼拜三要特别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我们1年1度从意大利托斯卡尼直接原装原瓶进来的橄榄油呢，剩下最后一些数量不过呢，其实这些年大家都知道物价齐涨那么橄榄油呢本来就涨价，但是芳姐一直撑着没涨，但是明年呢真的要涨了，还是要跟听众朋友说声抱歉那你算算，如果今年还需要一些小小的量呢，您可以拨打我们的服务专线0225703329 25703329。大家都知道丁不会做料理，所以每次在节目当中讲什么料理我都只有听的份。然后呢，我在家里我通常以前嘛，因为要减肥所以我大概168，而且有时候如果不吃，我就告诉我自己很好，今天就断食。然后呢，真正有时候肚子饿想煮，我就只会做一种料理，就是一锅煮。汤肉菜全部放在一起但是我最近看了幸福文化出版社出版的杨贤英老师这本书，我把冰箱变财库从采买到食材管理跟收纳让我们的杨贤英老师呢赚到了钱是为什么？不是说真的赚了，是因为从这些食材里面省到的钱来做旅行做什么都可以所以我在看这一本书，我真的觉得丁一直说自己不会做料理，但是我不晓得在买东西跟买食材上到底浪费多少钱。所以今天我们要再度跟杨贤燕老师来聊这个概念。老师早安。丁早，各位听众大家早。老师，你里面有讲到一段跟我们听众朋友这个一定要分享，就是你把你们家的老爷呢变成一个会做料理的人。其实这一段一定要聊。你知道我们接触到很多大姐都说丁我真的好可怜，在我们家煮了一辈子的菜，我老公煎个蛋都不会，我就跟他说你怎么知道他不会他做什么都不好，我来做比较快。对，老师你本来也有这个想法是什么机缘下让你觉得原来你们家老爷也可以？第一个先讲我们家老爷他是真的不会，可是有一点我注意到，他不是不做，他是不会做。我觉得教他是我应该要做的工作因为我觉得教会他比较重要。我要讲这个当中，假如说你是在抱怨说你都不做，你做得很烂的话，那当然永远不会做。人就是我们也是不会开始做起嘛。那我要想我不会的时候，他其实也在包容我，不是吗？所以刚结婚的时候我煮的饭菜不怎么好吃，他也说好吃嘛。所以朝这个概念去想的话，我觉得就开始就是说，你要先假设他是不会做，不是不做。注意到他一个地方，他很厉害就发挥他的潜能。他会拿遥控器遥控电视他遥控电视很厉害，表示他的手很巧，对不对他都知道这按这个按那个按这个，对不对你不觉得他的手很巧吗？对好。他的手巧的时候，我就有一次我在炸鸡，我记得最清楚是那个刚结婚没多久，我在炸鸡，好像小孩子在哭还是电话在响，我忘记。我跟他说帮我弄一下好，他说怎么弄？我说每隔10秒钟你就翻一次这样。他是真的每隔10秒翻一下，整个10秒翻一下，声控。他是真的看手表10秒翻一下，10秒翻一下，结果出锅以后。他做的比我漂亮，因为我们都是放在那里管他的，然后随便翻，他是真的10秒翻一下。我发现他好厉害我就跟他说你怎么那么强，炸的那么好吃。所以从那时候开始炸鸡的工作就给他拿走了，这样他只要炸鸡他说我来，他就因为他炸的真的比较好吃。就从那时候1点开始，我还要说他其实会翻炒，因为他会炸鸡就表示会翻炒，所以很多翻炒的工作需要翻炒。比方说炒肉松来讲的话，他就会帮我翻。他可以拿个椅子坐在瓦斯炉前面，就这样翻1个小时，
肉松就炒好了。你不觉得它很强吗？所以先挖掘它会翻炒这个，就先不要管它会不会怎么蛋会不会焦会糊，都不管它。后来我从那时候开始就有个概念，就是说其实我只要把前面的作业先处理好，因为他真的是不会洗菜，不太会切菜，我会比较担心是不是他做不好，担心说他万一切到手的话，那我就很惨，我还要照顾他，家事还要我做，对不对？我比较担心后面的家事要我做怎么办呢？所以我就尽量就我切没关系，除非是大块的让他切这样好。那这种概念的话，你就知道说，其实一个家事来讲，就算是料理来讲，你可以分工，你会的部分你拿走，他会的部分他拿走。那假如说像我们家先生是很会翻炒，那功劳都归他，所以我们家每个客人来一进门，我就去跟他讲说，你今天要说什么？他想说梦爷好棒，好好吃哦。所以我们一进来，梦爷你好。咖啡好，梦爷的手冲咖啡一级棒，一级棒好，不管他棒不棒，我所有客人我们都逼他说你一定要说一级棒，好，变成是连我女儿都说妈妈，请你以后不要泡咖啡了，你泡的咖啡实在是难喝到不行，那变成只有他。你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所有的赞美都给他，你不要讲说我多辛苦，我切菜 ，no， 切菜对我们来讲是厉害，哪是拿手的。我后面那个要进厨房热死的工作，我每天都要做的工作，我不要做的话，你不觉得比较快乐？所以用这种方法，你先把食材，我们讲的这个食材先一直讲，就先处理好。比方说，你该把它保存好的，该洗干净的，你先处理好以后，那剩下的工作你就把它交给旁边的人，等于是2个人在分工这样。有人害怕是什么？像你刚讲，菜先洗好会不会坏掉？我书上就有讲，你先洗好后你怎么处理，它至少可以放个3天不会坏掉。假如说有些菜比较硬朗的，像青江菜、像油菜，它比较硬朗的话，可能到4到5天洗好了都不会坏。那你为什么不一次洗好1斤或者2把青菜？好，洗好了以后，你可以有3餐，你就用声控的方法，老爷你帮我烫个青菜好不好？好，加什么油？就加我们丁丁的橄榄油啊，对不对？对不对？那加多少盐随你。好，那他真的不会，你就给他一个小匙，你就先加1小匙试试看，不咸你可以再加，咸死没关系，就再加一点水就好了嘛。就是你只要把后面那个赞美给他，这样就好，他就会慢慢会做。对，所以大家有没有听到？其实我们的杨贤英老师他很懂得心理战术。你知道我们人就是这样嘛？譬如说，如果我老公啊，我的伴侣啊，天天赞美我，哪怕我煮的不好吃，对，我也会觉得很高兴。没关系。我替你忙，我替你，我都可以。对，然后所以你掌握到一个重点，就是虽然这个厨房是我们女人的天下，对，但是如何利用男人的优点呢？比如他比较有力气，而且有时候男人那种思考逻辑，譬如说你说炸鸡块，我跟你讲，每次我女儿跟我说，妈妈你这个比例是什么？我都跟她说，欧巴桑家庭主妇哪有比例？不是随便煮吗？我女儿说：“妈妈不对，要有比例。可是如果你把这个时间比率、逻辑跟你的另一半、你家里的男人讲，对，他真的会做得比我们好。我们家有4个匙，就是大匙跟小匙跟1/2、1/4，我就用那个来比例。他问我多少，我就说那你就拿最小的那个，好，最小的那个是1/8，你看一下，可以先用这种方法。可是就是你会的部分，你先前置处理。说我们书上后面有一个什么万用酱，好，有事先腌好的。那我通常都会常跟他讲说，跟大家讲说，很多人会抱怨说，你做的菜不好吃。那你在做万用酱的时候，比方说像那个比例的时候，你可以做好一小部分。比方说我们家是照烧酱来讲，酱油放糖，好，放多少酱油放多少糖，每一家都不一样，因为有偏甜有偏咸。你做好以后，你可以拿一个青菜或拿个什么沾一下，给旁边会抱怨的人试吃看看。好，这个味道你觉得怎么样？很好，那就是你家的万用酱，你就比例做多一点。那下次他要是吃到说我觉得不好吃，那我们会不会是那比例没有抓错？你下一次再换一个比例。你不能跟他讲说那都是你刚刚试吃好吃的啊，你不能这样讲。我们可能刚刚太淡了，因为我们拿的比较重或比较多的东西来试，就一点一点的去踹它的话，会把那个比例会告诉你。这样我觉得沟通很重要，掌握住一个诀窍，就是说我一次做多一点。好，我们的食材管理其实没有那么难，所以冰箱管理没那么难，是因为我们就是在最简单的方法。比方说你刚刚讲的比例很对，是说要是我的女儿问我说，妈妈我炸鸡的比例是多少？我说我通常好像是1瓢盐放个1小匙的胡椒，再加一点点的糖。多少糖？大概是讲1大匙，大概只加1小匙的糖，拌一拌以后我会拿一块肉或怎么先煎一下，
不好吃好像太甜或太咸，那就再改。改以后那个比例就是我们要的比例，以后呢就把它写下来，这样子。其实也不用写下来，因为每一次都会不一样嘛。可是用这种方法去抓的话，会很好用，对。所以呢，大家一定要来看这一本书啊，因为当然常常出版社有给丁丁很多的书目嘛，然后丁丁自己在看完，然后我把这本书看完之后，我就觉得这一本是工具书就像杨显妍老师，你把你们家的厨房变成你跟你先生、你女儿的游乐场对，煮饭就觉得好开心哦，不是就是这样吗？所以倒不是说我们杨显妍老师多厉害，他煮了多好吃的料理，不是，而是呢，你把很多的食材变成了便利包，对，5分钟就可以上菜因为你知道现在很多人就懒得煮，然后想说我要再从头洗，还要干嘛干嘛。不，如果你看老师这一本书，你就知道他把所有的细节都不藏私，交代得很清楚啊。那么你们家还有除了你们家的老爷是手冲咖啡第1名之外，你们家还有各种饮料，譬如说你今天说老爷我今天想喝1号饮料2号饮料，我跟他这个一定要跟大家讲，大家对这个都很有兴趣。10几20年的豆浆机出来，我一直不肯买，因为厂商他会有送给我说叫我试用，我试用完毕后，我当然会介绍这个好喝好用，他要送给我就会我不要，为什么？因为以前传统的豆浆机煮好了以后，它是没错，是帮你煮好东西放进去，煮好以后你要拿出来清洗啊什么，就觉得那些道具清洗很麻烦。后来我就一直坚持没有豆浆机这件事情，可是有一次就是出去到超市去逛嘛结果我们先生就说那个是不用洗的我说真的是，然后就马上就带回那一台虽然要价不菲，可是带回来以后，我刚刚开始就只想说煮个豆浆，可是煮了3次以后你就会很腻，我不会只想天天喝豆浆，我会想要豆浆可能会加点蔓越莓，可能加点枸杞，可能加点核桃、南瓜子、藜麦，咚咚咚，可能会加个10几样。问题是那个量都有限，因为那种大家有看过它那个量，比方说它只能有1杯的量。好，第一个就是这样，那第二个是10几种食材，你是不是每次都要把它从冰箱拿出来？弄了2次以后，我先生就你来弄好，烦死了，到底是哪几样啊？一个一个这样数就很麻烦。后来我就想说，像黄豆来讲，黑豆来讲，我要先泡，因为泡过黑豆会比较好吃。可是我们不会每次都只泡1小匙的黑豆，我们会泡1杯。至少一杯黑豆或黄豆泡起来是3大杯或4杯那个泡发的，那你怎么办？一样藜麦你不可能只拿1小匙现在要吃的，也是拿1杯出来稍微洗干净，然后要煮过泡过或怎么样对这种前置处理，干脆一次就是拿1杯1杯的量，然后就把它放那个小盒子，这个1瓢那个1瓢1盒满了，就这样子，那就是1号饮。了解了了解了。所以下一次我就会跟我们家先生说，我想要喝1号在哪里，冰箱有就1盒1盒就写1号，我就要讲，我一开始就说我要，上次就讲说我要写标签，对，这1号，他这里有一个3号，好像是杏仁什么，他最爱推荐的是杏仁的，因为那我有帮他弄，就是把什么糙米洗干净，因为糙米要洗嘛，你要洗1匙不是也是要洗1杯也是要洗嘛。他最喜欢是那个3号饮，所以我们常常会交换，说我今天3号饮好不好这样，所以就客人来他就很主动，我们在家他会乱煮，水还会加多。跟客人他会照规矩煮，就是照比较最好吃的比例，就煮几号饮。那我要讲，我常会抱怨这件事情是，我的客人每次来我们家喝了那个以后10分钟不到，他就到我们家附近的那个好事多，就把那个豆浆机买回家。我没有拿到厂商任何一个赞助费这样子。可是我的客人，因为他觉得这种方法，第一个是我用我的方法，就是他觉得很轻松，只要几号饮出来，甚至有人研发到5号饮这样子他只要几号饮出来放下去，所有东西都好了这样。所以重要的是说，不是那个机器怎么样，是我的前置作业，我先洗好。可对我来讲，洗1匙跟洗1杯是一样的。所以丁丁，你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就是说我来讲说，我洗1根就是说我洗1根葱跟洗5根葱的时间是一样的话，我干脆就一次洗5根葱，然后我切1根葱跟切5根葱时间我并排在一起切一样，只是流的泪可能会多一点这样子那一样的话，我为什么不一次切好，然后剩下我全部放到冷冻或冷藏？我下次我就不用做这个动作啦。那下次也许我们就可以使唤旁边的，对不起，不能讲使唤，不能讲使唤，就请旁边的人可以服务这样子。我要讲是说，我们不是要做就是我们没有要使唤先生，可是很多年轻人他家里面有长者，
有长者在家，他会怕说你是不是切到手，是不是你不会处理会跌倒，这些问题通通都有。可是你要是把这些食材通通备好以后，好，妈妈或爸爸我们出门了哈，那你只要把今天我放到冷藏了，你只要放到电锅里面，按一下开关，我电锅的外锅的水都煮好了，都弄好，你按个开关，你觉得做不做得到？可以，对不对？所以这样方法不是只有我们这种就说想要现在也能下厨的，不是这样，是说针对各种的状况。比方说像小孩子下了课回来，他只要从冰箱拿出来微波一下或电锅一下，他就可以吃到好吃的饭菜。你不觉得这种食材管理我会甘愿做？对，真的。所以像丁丁自己看幸福文化出版杨贤英老师写的这一本书，我把冰箱变财库哦，让丁丁觉得受用最大就是里面讲的东西其实很简单啊，就觉得怎么可能？但是老师你知道吗？过去我们都觉得叶菜类的东西不是常有个口诀吗？不吃不碰水，碰水会烂掉，所以呢，你就把它先冰起来，然后尽快吃完。可是老师不对耶，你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食材买回来要先清洗分装，然后要整理好，一次整理好，对，然后你可能可以接下来这一个礼拜，你都不用天天在那边洗菜啊、切菜。哇，我觉得你这里面讲得好清楚。不一定，不是每一种菜都先清洗，最基本的青菜的处理，买回来以后，人家是整个塑胶袋放冰箱里面，我不是，我说，即便你是从超商买那种小包的，你都要做处理，因为拿回来以后，也许有1-2片是黄色的叶子，或者有点根部有点烂掉，你没看到，所以要先把烂掉的部分、黄叶的部分，通通都要把它清除掉以后，可以做适当的处理。要洗之前，因为我们要洗要吃多少我们不知道，所以你会多洗。好，有时候因为会有剩菜，是因为我们都不晓得我们要吃多少，因为那个菜的量你拿在手上，你根本都掌控不住那一盘是多少。那我就随意拿你大概会抓得住的分量，随意洗它。万一有多出来的话，不要把它煮掉，就可以把它放到保鲜盒冷藏。这样子的方法，这种概念。所以第一个青菜要是放冷藏的青菜，我们先做的是保存的处理。好，清洗的话才做后来的储存的处理，这样子。我要讲，因为很多人可能没有看我们的书，不知道好玩在哪里。我最常就是把它拿出来用就是地瓜叶地瓜叶你晓得吗最难处理，就是因为它最难保存嘛。通常丁丁你买地瓜叶回来，你觉得它会多久？不知道不过我通常要是买一把，我尽量想办法吃完，可是常常吃的肚子很撑，而且我们不是说炒青菜不要再回锅吗？那个真的不好。对，所以呢，我印象中大概2-3天，只要碰到水就会细暖暖。很多人对地瓜叶的概念就是2-3天，3天对他来讲是极限，你就不敢买。就像你刚才说，我尽量把它吃完，好，不碰水。错，我为什么说看到食材研究家我不讲话，是因为我不反驳他，是因为我确实对菜是也一直在研究它。地瓜叶其实是一个最好保存的菜真的很多人都不知道。你第一个动作，你买回来，不管你是一把一把还是那种散散的那种的地瓜叶，你买回来以后，当然我们前置处理就是什么黄色的叶子，还有烂掉的部分，有些根部真的有烂掉，你就要把那个全部清除掉以后，你就把它放回塑胶袋，干净的塑胶袋，不要有水汽的，不要洗，整理完之后不要洗，放进去。好，就是你也是这样子嘛，对不对你可能没有整理完全不知道要整理，就是要把黄叶拿，因为黄叶会影响它嘛，会发酵什么的。好，整理好以后放回干净的塑胶袋，或者是大的保鲜盒。我现在都是放很大，因为我有个大保鲜盒，好，可以放1斤多的菜。没有关系，你要是没有的话就放塑胶袋。然后再做一个动作，就是把你家的毛巾、方巾、小方巾泡水，就是放在水龙头下弄水。它不是弄水会湿湿的嘛？然后要以丁丁断食10天的力量断食10天有没有力量？没有力量。把水挤掉，可是不滴水，可是还可以再挤很多，不用，你还没吃饭，对，好，就那个力量，把那个小方巾弄湿以后，把它覆盖在地瓜叶上面，塑胶袋绑好，放回冰箱7到8天，它都是绿油油的，不会说暖暖，不会烂烂的。你不觉得只是这个动作而已？所以为什么我这个书好玩，就是说他们就说为什么你会这么？我说因为我看了他好久，跟他沟通了好久，原来他是需要这种方法处理。所以你不觉得像这样方式好？第一个，我买回来30块或20块的地瓜叶，我可以吃1个礼拜，不是丢掉。然后第二个，我拿地瓜叶出来的时候随便拿出来，因为我没有算
好，你也不可能算你1片2片嘛。好，我拿出来洗干净以后，好，把水稍微甩掉一下，然后怎么样吃不会剩下哈？就是你拿一个你常吃的盘子，比方说这个丁丁你吃得下是20寸的盘子那个量，你用那个盘子当标准，洗好的地瓜叶放到盘子上面，它像一个小山一样。够了，就不能多出来，不是随便丢锅子，是拿盘子当容器，把地瓜叶放到上面，像小山这样高。好了，其他的就放到保鲜盒一样，毛巾盖着，冰箱冷藏。那这个一盘炒出来以后，它像丘陵这么高，那你要放起来是丘陵的高度，它就会像平原这么高缩下去了。你觉得这样够不够？一定够，一定不会说浪费掉。用这种方法去做食材管理，那这还有剩下的2天不用洗的干净的地瓜叶，我是不是下一次回到家以后，好，我只想吃清淡的，没关系，就直接回到家把锅子放到瓦斯炉上面下锅，有没有5分钟？5分钟不用，大概5-6分钟就可以了，最多5-6分钟，就要吃很软烂的话是。所以用这种概念哈，人家说就像您讲，其实我很多朋友说啊，因为你太能干了，我没有你那么能干，而且我好忙碌，所以他每天外食，每一餐外食，而且他说我一个人在家，我觉得便当比较划算。我跟他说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选择，可是我要告诉你，你吃的像最近的菜不是很贵嘛，便当里面绝对没有菜，便当都是一格一格的嘛，一坨的饭嘛，那一格的青菜它会有一样是青菜，那个青菜假如说是青江菜的话，你觉得那个青菜是多少根青江菜？没有多少吧，就是一把里面，假如说一把是9片叶子的话，它顶多是3片叶子，不到4片。33块钱有4根，就是4把青江菜的话，你只不过是用它里面的1/10不到，33块它才3块钱，可是你花那么多的钱去买，你吃不到你要吃的。所以我都跟大家讲说，不要觉得它很难，你什么都不要想，就想说我今天只想吃个泡面。可以嘛？泡面很简单嘛。好，那台风天的最热门的东西就是泡面。好，我泡面回到家，你就要想我如何让这泡面升级啊？我正好家里面有洗好的地瓜叶或青江菜，对不对？我是不是可以把它丢到泡面里面？有没有蛋？蛋就不用洗了嘛，就不用处理，冰箱拿出来稍微洗一洗，打个蛋下去，水滚了就不是焖了它。你那个泡面是不是变成有菜有蛋，对不对？你会觉得这就是开始我们的食材管理，就像我们的杨贤老师讲的，大家称他为食材保存研究家，他一点都不反驳，是因为呢，他虽然不是一个料理大师，但是他对整个食材的保存研究十分的精细，所以如果你看这一本书，你一定会觉得非常的好玩哦。就是很多人常说我现在退休了，然后呢就觉得就像老师讲，很多人说买便当好像比较划算，乍听之下，对，但是如果你仔细看了我们老师的书，你就会觉得把煮菜当做一个是好玩的事情，对，也可以杀掉很多退休的时间哦。那么我们还没有聊完呢，老师，我们就下次见。好，拜拜，拜拜。公司新闻网心灵的春天节目，听众朋友早安，我是丁美伦。今天是10月17号，礼拜2，要特别提醒我们的听众朋友我们的服务专线02-2570-3329，02-2570-3329。最近有很多听众朋友跟丁反映认识很多营养补充的概念，保健食品标示如何看呢？每个礼拜4是邀请到保健食品工程师冠伟来跟大家做录音但是很多人说丁一个礼拜只有听这20分钟实在是不过瘾，所以我有跟冠伟老师商量我们认识各种保健食品原物料的概念，以及如何看懂保健食品这个标示我们这个单元呢，我们会增加1天那增加到哪一天呢？我们会增加到礼拜2节目的第2阶段呢。如果您喜欢这个单元呢，要锁定我们的节目我们的节目虽然是早上的5点到6点播出，但是是事先录好的所以您对我们直播的内容有任何要讨论的，您都可以在早上的9点到下午的5点拨打我们的服务专线
0225703329，0225703329。接下来我们来听听赵轩自播的医疗资讯报道。听众朋友早安，我是赵轩，今天要跟您分享的是联合报健康版民国112年9月4日由记者廖静清所报道的改善肌少症，光吃蛋白质还不够。你有行走缓慢、下肢无力、容易跌倒、握力下降的困扰吗？若出现这些症状，小心罹患肌少症。随着年龄增长，身体机能老化，活动力下降，肌肉量会开始慢慢流失。根据统计，40岁以后，人体的肌肉量每10年平均以8%的速度减少，如果不加以控制改善，会影响生活自理能力。老年人一旦发生骨折，往往很难愈合，易导致失能、卧床，甚至提高死亡的风险。该如何预防及延缓肌少症呢？大理仁爱医院营养师徐家静表示，足够的营养非常重要。如果一味要求长辈饮食清淡，没有味道，反而会降低食欲，吃不下导致热量摄取不足，营养不均衡，接着就会变瘦，肌力会变弱。营养是健康的根本，徐家静表示，维持肌力的第一步要从饮食下手，应该把握吃得够、吃得均衡、吃得进优质蛋白质的这3个原则，总热量达到基础代谢率标准，才能帮助肌肉合成。建议可以参考国健署我的餐盘设计每日菜单。肌肉主要是由蛋白质所构成，许多民众以为多摄取蛋白质对增加肌肉量越有帮助。徐家静强调，只吃蛋白质无法有效地转换成身体组织质量，还需要碳水化合物、脂肪、维生素 D 才能让增肌效果加成。有些长辈害怕有肌少症，除了3餐之外，会再额外补充蛋白粉。徐家静建议，使用前应该先请专业的医护评估，避免补进过多的热量，结果不是长肌肉却变胖，还可能会增加肾脏负担。徐家静提醒， NG 饮食也会在无形中流失肌肉，例如高油、高盐、高糖的食物。许多长辈习惯以酱菜、卤肉淋在白饭上解决一餐，长期下来营养会不均衡，而且盐分也会过高。罹患肌少症也不一定都是瘦瘦干干的体态，有肥胖问题的高龄族群，尤其糖尿病患者，高血糖会诱导身体发炎反应，影响肌肉合成，因此饮食一定要节制。肌少症无药可治愈，但可以从健康饮食、生活习惯改善做起。徐家静强调，均衡营养外，还要搭配运动刺激肌肉生长。光吃不动其实没有用，建议可以选择有氧运动及阻力运动，特别是强化大腿前侧的抬脚、深蹲，并善用弹力球、弹力带等器材辅助。每周运动2至3次，每次30分钟的运动增肌，对预防骨质疏松也很有帮助。那最后跟大家分享肌少症的饮食摄取要点：摄取足够的蛋白质，每餐都应该要有手掌大的豆制品、圆形的肉类。补充维生素 D， 多晒太阳，促进身体自行合成。选择好油，调节身体机能，有益体内代谢。减少精致淀粉，多吃全谷杂粮，避免热量不足。搭配适量蔬果，维生素 C 可以减少肌肉细胞的氧化损伤。那下一篇跟大家分享的也是联合报健康版民国112年9月7日由中华民国肥胖研究学会理事营养师刘怡礼所写的击退脂肪肝3大族群饮食撇步。脂肪肝已成为新国病，国人肝癌约20%来自脂肪肝，不可轻忽。国人肝癌约20%都来自于脂肪肝，不可轻忽。卫福部统计，台湾脂肪肝盛行率高达 33.3%。当肝脏脂肪过多，会使肝脏细胞受损，而易引起慢性发炎，恐会逐渐走向慢性肝脏疾病，
肝硬化，严重造成肝癌。要改善脂肪肝，目前没有特效药可以治疗，最有效的方式是控制饮食及运动。预防脂肪肝的饮食，不同的族群也有分别其控制饮食的方法，但共同原则就是控制脂肪、精制糖跟酒精3大目标。如果不小心摄取过量，建议加强有氧运动的时间，且摄取较多的高纤蔬菜。只要用对方法，就可以轻松消除脂肪肝。针对三高族群又合并脂肪肝的银发族，饮食首重饮食控制，但要避免快速减重造成的肌肉量流失。饮食调整以选择低脂高蛋白质，控制好油的摄取量，甜食点心不过量的重点。银发族减重的过程中，要避免蛋白质摄取不足或是选错部位，必须维持一餐吃2份的量，约半个手掌大。饮食优先的顺序是豆、鱼、蛋跟肉。吃瘦肉，少吃肥肉；吃肉丝，少吃绞肉。3餐有2餐富含豆类和鱼类。降低油脂的摄取也是脂肪肝的饮食重点，建议选择植物油和坚果，但注意勿摄取过量，尤其坚果类每日摄取1茶匙即可。更应该减少食用猪油、牛油等动物性油脂，降低饱和脂肪酸的摄取。不少年长者会在饭后吃甜食，如麻糬、蛋糕等糕点，日积月累下，糖分很容易过高，不仅影响到三高，也会加重脂肪肝。提醒试吃甜食的银发族，不要吃过量浅尝即止，也建议餐后可以马上吃水果，甜的水果降低吃甜食的欲望。久坐少运动的上班族，一定要严格控管饮食的热量与食物的种类，体重控制以1个月减2公斤左右为目标。饮食调整以控制酒精、下午茶、宵夜为主。应酬中的酒精会造成脂肪肝加剧，建议可以先从烈酒改成酒精浓度低的，多量改成少量，可以先减少1半，减少每周饮酒的频率等3方面着手。戒吃下午茶是预防脂肪肝的好方法，如果没有办法戒掉，尽量选择轻食系列的下午茶，如像是地瓜加茶叶蛋、鸡肉生菜沙拉、优格加无油的炸坚果。若有吃下午茶，晚餐记得就要减量。吃宵夜是脂肪肝的最大恶魔，尤其时间越晚，饥饿素更易大量分泌，提高想摄取高油、高糖、高热量的食物欲望，所以早睡、戒吃宵夜是最好的方式。青少年以运动为主，每周运动要超过150分钟，因为正值发育期，不宜过度节食减肥限制热量。饮食调整以晚餐、零食、吃饭速度为重点。早餐一定要吃得丰盛且营养，每天6大类食物的均衡下，调整晚餐的烹调方式，以清蒸、水煮、清炖、烤、卤、凉拌为主，降低过多的油脂摄取。晚餐活动量低的青少年可以减少1/3的淀粉量。3餐正常吃，可以有1餐点心，但要避免吃高油高糖的零食，例如蛋糕、饼干、糖果、油炸物、酥皮点心、含糖饮料等。尤其饭前不要摄取高油高糖的零食，避免本末倒置正餐吃不下，反而摄取到不该有的营养素，影响成长发育。降低进食的速度，慢慢吃。对于需要减重、脂肪肝的青少年，进餐顺序可以先吃大体积、低热量的蔬菜，再吃低脂高蛋白的肉类，最后再吃高纤的淀粉。所以最后做一个总结，银发族要怎么减肥呢？要吃低脂高蛋白，控制好油的摄取量，甜食不过量。上班族控制酒精、下午茶跟宵夜。青少年调整晚餐、零食跟吃饭的速度。那以上资讯提供您做一个参考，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